哎，你睡觉的时候是全关灯吗？我会全关。如果是我老公不在，我就会留一盏灯；我老公在，我就会全关。老公不在留一盏灯的意思是什么？因为怕鬼。可是老公在，你也不知道旁边躺是不是他。是你讲的没错。现在要怎么样？把我逼死是不是？有成功吓到你是不是？对。好，那全关灯的举手。哦，关全黑啊？不怕吗？连在外面饭店住都是关全黑。可是你们去外面表演的时候是2个人一间吗？对，2个人。哦，2个人一间就不用怕啦。不一定啊，因为另外一个不一定是他的团员。你是不是蔡康永？你是不是？就是在新店有一个乐园很有名，是真实的吗？这个对，是真实的。是你遇到的？是我听朋友讲，然后我讲给他们听。好。然后反正就是那个乐园就闹鬼，然后我朋友去探险，结果他们去逛的时候啊，就有个老公公出来说，就是不要进去，因为里面很阴。就后来走第一个男生的时候，就突然停住，就说我们不要继续走下去了。然后其他人就想说怪怪的，然后他们就撤退，就全部就是跑去他们原本停机车的地方，就大家问说刚刚到底看到什么？就他说刚刚那边有一部卡车，他的窗户是没有关的，就他看到有个男的头就这样跑。不要加音效啦！怎么你？音效比较可怕，音效可怕。你怎么搞的？跟你讲这么近一个故事啊！你很贱的你。这个已经老梗了。老梗了。阿咪也好厉害，你每次笑他。你音效都湿了我。怎么样？鬼故事可不可怕？鬼故事不可怕，是阿妹可怕。所以刚才那个小杰就是被这个吓到，他就赏他一巴掌。所以你怕的是什么？当时没有阿咪在现场。我怕的是他那个动作，他那动作舞者常常用啊。因为他很近，然后他那时候就游览车上面灯光是蓝蓝暗暗的，然后他就这样坐着，我马上打他一巴掌。听那个害怕是因为你会投射到自己的生活，就幻想你在睡觉的时候眼睛一张开，然后一个人从窗户这样进来，你就会跟他对跳。你也喜欢接舞啊？所以你们有遇过一些灵异的吗？丫头有拍戏是时候有，他超多的。因为我有听那个许孝顺哥说，如果手的线啊有个 M， 就是代表看得到。我可以看你的吗？我看得到吗？听说进这个圈的都会有。我有吗？到那个。我有 M 吗？你没有，你的八字应该还蛮重的。你看他是不是有？来，我帮你看一看。哎，你有个 M。我自己就是鬼，我干嘛去这节目里面聊天说嘉义山上有一个师傅很灵，你就要去了，是不是？我会，所以劈头会问的是感情还是事业？先问事业。事业的意思是，就是说我还会红多久吗？就是什么时候可以遇到更大的机会啊，或者什么时候钱才能够一直守在身边啊？更大机会是指比方演赤壁这种吗？不是，因为我们现在其实大部分的工作都还是一起，所以都还是会希望会有，比如说个人单飞，也不是单飞，但是比如说个人的演出机会。所以意思是，其实在这里面已经很累了吧？也不是，比如说像小轩他有去拍戏啊，然后你就会觉得哇，那什么时候我也可以去拍一部戏这样子。所以里面只有你一个人，还没有个人的演出吗？都有，但都不到就是。小轩，你一个人去拍戏，很出名这样。是女主角吗？第一部戏算是。所以当时有很不好意思告诉其他的妹妹说。不会啊，我说你们赶快看，赶快看。你都不会觉得他们这样会很难过吗？你不知道大牙为了这件事去算命？不是这角度，不是这角度。算命的时候，你会先打听费用吗？会。带多少消费额在你可接受的？1万块钱。因为我还不然鬼鬼你愿意出到多少？算一次命。我都是去庙里拜拜，然后求个签，我就很满意，然后捐个100块香油钱，我就觉得心安理得的感觉。所以你不算命的？算啊，就是去庙里，就是去庙里不算算命啊，那就算了，这求签只是解签。说就是跟他讲我想讲的话。
你只是去跟土地公讲话，但是你没有叫土地公帮你算什么吗？你为什么要跟土地公讲演我要跟艺圈的事？土地公还有天公讲说，我希望我家人怎么样，然后希望我可以赚钱养家里这样，然后就希望他可以听到。你就好好做这件事就好，你干嘛跟土地公讲？我想把我的心思跟他分享。所以土地公应该是要回说还有什么哦，还有祝生娘娘啊，什么三神星君。祝生娘娘不是求子的吗？生小孩在那个综合的土地公上面有祝生娘娘跟三神星君跟天公，然后要一起这样跟他们讲。所以你也要跟祝生娘娘说，你要就好好每个人的话赚钱给家题不同，这人。样。跟祝生娘娘要聊什么就？希望说我以后生的孩子跟祝生娘娘，你可以跟他聊，他说。说希望你身体健康。你已经在想你以后生的孩子要孝顺你这种事，有时候会突然跟他讲到。你这神明压力好大。土地公干嘛管演艺圈的事啊？而且因为他是土地的神嘛，是正义之神，他要保护这个世界，所以他要所以你就会在中和特别红，是这样吗？不是，就是我会就是很诚心的祈祷说，可能什么什么什么，所以你最高可以出到1-2千的香油钱。还有捐那个蜡烛，哇，你还有很古典香，我有呢。捐过10斤的香。 10斤的香，那你算过最准的是哪一招？她是王母娘娘，她会跟王母娘娘讲话。他会跟王母娘娘讲话啊。没有，谁？他是说算命师跟王母对，娘娘算命师跟王母娘娘讲话，然后你她就是跟土地公本人讲话，他是透过别人跟王母娘娘讲话。然后反正我就跟他说，我想要，就因为我爸妈年纪很大，我想问我爸妈，就是身体状况进来会不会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。然后他就这样，然后说，你就早点回家就好，不要让他们担心你这种不孝顺什么的。然后我就吓到，想说，怎么都知道，我就是逃避回家这件事。所以你就自己在外面那个流连忘返不回家。也不是，就那一阵子比较常跟朋友出去玩，然后比较晚回家，他们就会常常念啊唠叨。你如果半夜3点去庙里，他当然会觉得你应该回家啦。这有什么需要准的？而且这种事情本来就是应该自己要做到，有需要去问到王母娘娘吗？不是，我是问身体状况，但他就好，跟我说他叫你早回家，还需要动用到王母娘娘。我觉得这些神明真的被他们烦死了。这套所以你在哪买的？这是粉丝送我的生日礼物。这个很红哎，它是星际宝贝对不对？对，它是史迪奇。对不起，我没有要讨论那个角色。因为星际宝贝很难买，那这多钱呢？它也是星际宝贝的一员吗？它不是，它是《玩具总动员》里面的玩具机里面的3只娃娃，就是说不要加我，不要加我。没关系，没有聊这个。这一身比较长是女生穿的，对不对？可是这套好解嗨哦，什么是解嗨啊？就是男生看到会真的提不起劲来。好，二选1看看喽。好，只可以投一个人哈。所以比较喜欢鬼鬼的这一套，请举手。星际宝贝耶， 5票。好，这个可以吸引男生呢。喜欢小薰这一套举手。这是汉堡神偷哎！